嗨，这里是 Dimi Studio， 我们今天要来维修一把来自冠斌老师的 Masterclass， 给大家看一下外观。那你这几年买到的 Masterclass 已经不是这一种塑胶盒包装，它会是一种你摸起来有点铺棉材质，然后有锁头的。那这把琴是由一个美国制琴师叫做 Bill Romeo 他所制作的。那当年冠斌老师拿到这把琴的时候，他觉得说这把琴的气密度很不错，然后簧片的反应也很快。那当然口琴过了几年正常使用状况下，它一定都会消耗，所以那现在已经接近没有办法使用的状况，所以他就把这把琴交给我，请我帮他检测，然后看一下这把琴有没有什么需要维修的地方，那再跟这个冠斌老师来报价。好，那我们就来拆开，然后看一下里面的状况。那我们把盒子打开，哎呦，这个真的是有点年代了哈。好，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外观方面，它的这个口琴都正常都会有一些刮痕，然后那这个是没有办法避免的，你使用一段时间它就是会这样。然后比较特别的是它的琴身已经不是原厂的材质，它用的这个应该是亚克力，所以是透明的琴身。那我个人真的是蛮喜欢亚克力的，我觉得它很漂亮，透明的看起来也很酷，这蛮不错的。好，那按键部分感觉是有摔到过，就是按键头有一点点弯弯的，但应该是拍不出来。但顺畅度的话，我觉得还可以。好，那我们来清洁一下，我们实际试吹一下这把琴，看现在的状况到底如何。好，来低音，哇，这个胶片很大声，而且听起来蛮漏气的。好，这个发也不行。好，这个哆整个就音降非常多。好，高音有一点点漏，但还可以接受。好，那我们按键按下去，升记号的。我簧片偏移之外，胶片覆盖不完全。哇，这底下的连续好几个音都是感觉是没有胶片的，就是已经很漏气了。好，这个也是胶片的问题。高音吹起来不够平均。好，就是一把问题很多的琴。好，那我们来拆开来给大家看一下内部。它这个盖板呢，它是直接锁在这个琴身上面的，所以你上盖板拆掉之后，你要反过来再拆至下盖板。那我个人真的没有很喜欢这种设计，因为我觉得在拆装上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好，给大家看一下，哇，这上面有几个是自己手工做的胶片，看起来蛮惨的，来给大家看一下。在这个地方有手工做的胶片，然后下半部的地方，下半部看起来还是好一点，但是你可以看到有几个胶片是不见的，然后再来是它有一些这个怎么说，这个胶片是整个飞起来的，那我不确定你能不能看得很清楚，没关系，到时候我再拍照给大家看。然后这个是旧版的设计，所以你会看到它的高音区的簧片比较前面，那中低音区的是比较后面，它会有一个这个落差的这种感觉。好，那我们就继续往下拆。哇，这个内侧簧板也是蛮恐怖的。好，给大家看一下内侧簧板的部分。你应该可以明显感受到它的这个簧板氧化的很严重，然后有几片这个胶片也更换过，那有几片准备要掉了，那这个东西是Hohner 的这个胶片，它在粘贴上的这个胶水使用上比较不好的地方就是容易掉。
那而且尤其是经过这么多年之后，这个看起来胶片都感觉松松的，那这个是下侧的下侧黄板，那一样有一些自制的胶片，那其实我个人也没有很推荐亲友们自己去做胶片，主要原因是胶片这个东西它需要长时间并且反复的测试，那如果你只是做的1-2根，那其实你很难很精准的去测试它到底好不好，不管是它到底容不容易粘，或者是在覆盖的效率上到底有没有做得好。那再来是不同的厂牌胶片，那不同的材质，如果你混用的话，你会感受到气密度会有一定的落差。然后再来是这个气密度以及覆盖的平整度会影响到这把口琴吹出来的音色，所以你会发现，如果你贴不同的胶片，每一个音都会有一点点不一样的这种音色表现，有些吹起来比较扎实，有些吹起来比较松散，所以我还是比较建议，就是整套胶片都是用同一个厂牌的，这样吹感上会比较一致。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琴身的部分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我们刚刚提到，就是它是让盖板直接锁在琴身上的，所以它的上下2个地方都是有做这个铜柱。然后我有发现它在低音的5个孔的地方它有做斜风道，然后高音的2个孔的地方它的风道有缩窄，所以理论上应该是会比较好吹，理论上啦。好，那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透明的亚克力琴身，非常非常的漂亮，我真的是很喜欢。但是亚克力琴身应该会跟这个塑胶琴身一样，就是会有一些耐用度或者是这种些微变形的问题，这个是需要注意的。好，那这把琴目前看起来黄板部分是比较严重的。好，那我们继续把吹嘴拆开来，看一下吹嘴内侧有没有生锈。像这种放比较久的琴，其实吹嘴通常多少都会有一点氧化，所以也是一样拆开来检查一下。一点点一点点的氧化，那这个应该是可以透过打磨的方法解决的。好，这个就是很基本的，就是 Masterclass 的按键，就是3键组的这种设计。那通常我们在检查这种比较老旧的琴，就看一下吹嘴的内侧是否有氧化。那有一些锈点比较严重的，它会很明显的浮起来。那这个东西有时候就没办法打磨，所以你就必须换新的。那按键跟垫片的部分比较好处理，但是也可以感受到它这个地方有一些锈点，已经氧化掉了。那这个我猜应该是可以打磨，把它处理好的。那这个我们之后把它带到我的工作室上去做2次的处理。好，琴身的部分比较特别的设计，刚刚就提到过了，它在低音区的5个孔有做这个斜风道，然后高音区有做风道的缩窄。OK， 好，那接下来我就会继续处理它，然后这个跟冠斌老师报价，跟他说我接下来要怎么样去做。好，那看起来最严重的黄板部分，跟大家讲解一下。我会把这个胶片全部移除，然后先对黄板做打磨，把这些锈尽量先除掉，然后再贴上全新的胶片。但是比较麻烦的是，这个是旧款的设计，那旧款的黄片，所以我不确定我这里有没有料件可以处理它，因为目前旧款的黄片使用率是比较低的，那在台湾吹 Masterclass 的人也没有那么多，所以我需要去问一下朋友有没有这个料件可以让我买，这样我才可以来处理几个就是这个声音有音降然后音不准的问题。好，那我们前半段的记录就先到这边。这个礼拜我花了很多的时间在整理这一把Masterclass。好，那一样有几个维修的过程来跟大家分享一下。
好，第一个就是这个按键它是有摔到过的，所以它在前段的地方它的按键有变形，那螺丝也有变形，所以我把这个按键尽量的把它折回来，然后螺丝我也更换掉了。好，那因为冠斌老师说这把琴他预计会用来当做练习琴，所以我就没有再换了一个新的按键给他。好，那如果换上新的按键，理论上这个顺畅度会再更好一点。好，但是目前我处理过的样子，我已经可以接受了。好，然后在按键上面，它有一些小小的氧化的点。好，所以我有稍微的打磨过。那我觉得这个速度还可以，但是声音有稍微大一点，给大家听一下。好，我是拿在麦克风的正前方按按键。好，那接下来在维修的过程中，我一定会把所有零件全部拆开，然后拿去刷洗。好，那我希望在维修的过程是确保每一个零件尽量都是干净的。然后好，所以刷洗完之后，我才开始处理这个簧板的部分。好，那簧板也是这把琴最复杂而且工程最大的地方。好，那主要原因是因为这个簧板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跟我们现在所买到的 Masterclass 的簧板是不一样的。这个簧板是旧款的簧板，它在中高音域的地方是比较靠近吹嘴的，中低音域是比较远离吹嘴的。那如果你现在买到的新款的簧板，它是一个平均的样子。那这个旧款簧板，我上了 C-Shop 的网站上找，我发现它已经买不到了。所以我就联系冠斌老师，那他就找了一下他的这个材料柜，发现他还有这个另外3套，所以总共我手上拿了4套。那我把这4套挑出其中2套状况比较好的作为改装的基底。那上面有缺漏的簧片，我就从另外2套拆装过来。好，那所以我前前后后大概拆了应该有5-6根簧片以上。好，那甚至有其中1个音还是2个音是这4套簧板里面都没得拆了。所以我还去找了我的之前累积下来的旧材料，找一个规格一样的，然后把它装上来，确保每一个音它都是可以正常的运作的。好，那在处理旧簧板最麻烦的地方，就是通常胶片都是不能用的，所以我把所有的胶片都移除，就像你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样子。好，然后上面会有很多氧化的地方，所以我去打磨这个氧化的地方，顺便把簧片上面有一些已经开始准备要生锈的东西，就把它全部打磨掉。好，然后在前端的地方会有一点不平整，所以我也去打磨了前端。好，然后打磨完之后，把这个簧板拿去刷洗，确保它是干净的状况，然后再贴上胶片，好，然后调音。调间距，好，那这时候才完成第1阶段。好，那接下来你需要把这个簧板装到你的口琴上去测试，到底有哪几个音是我们肉眼看下去我们没办法发现它坏掉，而是你吹下去才发现，这个吹感很奇怪哦，或者是这个音准不太对。好，所以第2阶段我们就是在陆续的去检查，有哪几个簧片是需要更新，需要换成新的簧片的哈。好，所以这个簧板其实花了我非常非常多的时间去整理它。好，那理想上我想要整理出2套簧板给这个冠斌老师使用。好，那1套已经装在这个口琴里面。好，那第2套整理到一半，所以我先预计来拍片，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簧板的状况。那接下来才会继续把它做完。OK， 好，那我们下一个阶段来测试一下做完的口琴的声音，好，给大家听。接下来我们来测试一下这一把整理完的 Masterclass， 然后听一下它的音色表现。好，那我们就来吧。
那接下来我拿了一把最近刚做完的这个 Laylabs， 那比较一下同样都是用 Masterclass 的簧片，那新做的口琴跟旧的口琴它声音表现长什么样子？好，一样音阶先来。好，这两把琴在做完的当下其实我就有拿出来比较那我可以明确的感受到，就是旧款的簧片它是公差比较大的，然后因为它也有一点年代了所以这个音色的表现上会有一种旧的感觉就会觉得它听起来比较没有那么有活力会有一种沙沙的这种质感那因为旧的技术它在做簧板跟簧片，它的公差是比较大的所以在吹奏的感觉上你会感受到像这一种旧款的簧板它吹起来是比较漏气的就会觉得说你用一样的气息吹进去你的口琴里面它好像没有办法非常完整的让簧片震动，或者是完整的反映出你想要吹奏的嘴型变化或者是内容那包含我现在在看我录音的波形这个旧的簧板它的波形都是比较小的，那我用一样的气息去吹新簧板的时候，发现这个波形是比较大的所以这个东西都是随着科技进步你会发现新簧板它还是有一定的优势在的那我目前维修过大概有8组的这个旧款簧片以及簧板那这8组的感觉给我都是一样的就是比较漏气那音色表现上比较没有那么的好听，没有那么的漂亮所以如果这把琴当然对你的意义是很重大的，或者是它已经绝版了那我会建议你可以花钱请人维修把它整理到一个比较好的状况那你自己要吹，或者是接下来你要把它放到你的口琴收藏柜里面，我觉得看起来都是一个比较舒服的状况但如果你今天是想要有一把演奏性比较好的口琴那我就会建议你就买现在的口琴就好，因为它的技术是比较新的那也会解决一些旧有的口琴所设计上的问题好，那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支影片记录这个 Masterclass 的分享过程那如果你觉得这个整理口琴系列蛮有趣的那不妨也给我一个赞或者是你在留言区可以跟我一起来讨论一下这些古老的口琴有什么有趣的地方。这里是 D-Min Studio， 我们下支影片见喽，拜拜。